宵小之徒休想盗取我可爱者单凡的视频。叫天花板，我比烟花闪，老子脾气暴的根本没有办法管，跟我下火海。山到山，我在外面高口不用降落伞，才下力和我有数挂档，可以挂弯再右自倒转，跟不上我速度，你这么造反，要么嗡嗡嗡10 warm me down。咋样？行，你是真不孬。那你可说的呢？整这么带劲，我也试试。你来。什么叫天花闪？我怎么这吸血卡脚呀？这怎么这龙卷风正好在好风眼前啊？凭借力，送你上西天。送你上西天，一天天的嘴里一句好话没有。哎呦，你瞅瞅，这，哎呦，你瞅瞅，哎呦妈哟，我的，哎呦妈哟，喂，你说这怎么弄？我这，你瞅瞅，不是啥呀？这怎么正好砸脑袋上了？行了，你可庆幸吧，得亏是这箱子砸的，不是这吉他装砸的。这要是那吉他装砸的，你就是早上地下当 rapper 了。哎呦，不好比水母踩成塑料袋儿，好像要杀的我。你看我多尖呀！刚才要是开滚动，肯定让他们撞没了。我就等他们滚完了，我再滚，这样就。我一个人谁能呀？你俩收拾玩一线牵去得了。有地雷，炸个传送桥啊！这么斜着能炸吗？能炸，你信我你就扔。什么档次？走我前边，起开！挺坏啊！哼啊！我靠！这是不是就叫现实吧？你知道这关咋起步不？这关是你都快开始了，你往回来，然后让这个车把你给拱出去。就跟他俩似的呀！哎呦，看完他俩，我大脑都被做成小脑了，钩子直接飞过去。不是干啥呢？那裤子都拽掉了，给我。原谅他，没准是国足。哦，那国足是哪个国的呀？哦，蒙德的吧？我又是一钩子，这关角的道具都这么好吗？真是，这不得一下到终点呀？哎呦，哪儿？哦不，别着急，我听你说，哪儿来的杆儿啊？哎呀，我还真就不信了。我都撞这么多回了，你还蹦什么呀？你的脑袋好像死面的。你不懂我，咋也不上个人呢？我自己在中间怪没劲的。那走你，还真上来呀？就跟他客气，他还当真了。没有人啊！他这显示应该还有角那藏着呢。开炮吧！开炮！开！别着急！啊！他要上来了！哪儿去了？他死了！他偏隐身了！不是，他死了！他换衣服了！你能不能听我说话呀？啊！完了！变成鸡了！没事，一点事儿没有。我跟你说，变成鸡了好，变成鸡了，咱白嫖俩翅膀。我靠，又变我！没事，我跟你说没事，变成小兔子，咱们耳朵大，咱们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。不是，这局到底有多少个人在变形？不要急，你听我给你编。行，你编，我看你咋编。猪是福气，我操！哎呦，我靠，站住了！你看，我就说猪是福气吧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祝福你福寿与天齐，让他们俩先打，咱们俩坐收于。恶意组队，还是阳了。